大家好，我是 Edward。近期澳股又迎来了最繁忙的财报季，我总结了八月份将要公布年度报告的上市公司，供大家参考。图放在了这个视频的末尾。你知道为什么八月份会有这么多财报公布吗？这是因为按照澳交所的规则，当上市实体在资产负债表日结束后的2个月内，必须向股东报告财务业绩。由于大多数公司的资产负债表日是6月30号。因此，主要的报告季节就发生在八月，许多实体会在这个时候发布全年业绩。因为半年资产负债表日通常发生在12月底，所以二月份也是比较活跃的报告季节。不过，因为每家公司的资产负债表日并不统一，所以并非所有公司都在这段时间公布财报。大家还需要去公司官网关注详细报告的发布日期。那财报有什么用呢？通常它可以帮助股东和投资者来评估公司过去的运营情况。但要注意的是，过去的表现并不能保证未来的表现。你持有的股票和投资组合的价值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起伏，也会因为大势走向受到影响。我们作为某家公司的股东或者未来的股东，尽可能多的去了解一家公司的财务健康状况是很重要的。这可以让投资者了解该公司的表现是否符合自身的投资策略，帮助判断投资价值。这里是八月份的年报时间表，如果你想要高清版本，也可以私信找我拿。我是 Edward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澳股资讯。